哎，小姐。方慕辰，你挺会玩啊，打120去喝酒，我现在送你去坟头蹦迪，你给我下来。我怎么动不了了？我跟你说话呢。不知道死在书里会有什么后果。方慕辰，终于停了。陆婉晴，小姐回来，你俩当面绿我呀你！哎，我没有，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个屁！小姐，你回来！哎呦，危险，你别出来，你在里面待着，我给你解释，我给你解释啊！解释，小哥，你是这样的人，你们小姐，你疯了！你敢动我妹？你给我下来！小姐，你给我追，给我撞死他们！小姐，你回来点，这太危险了。爸，你要不要再给我一次机会？我爱的人其实是婉晴。你先等等，我也有些话要对婉晴说。婉晴，婉晴，你还来劲了是吧你？婉晴，我是真的想帮你，真的很喜欢你，你不要再去酒吧买醉了，好不好？陈月，我也喜欢你。终于结束了。咱俩也要结束。别，小哥。小哥，你得理解我。我理解。啊、学聪明了吗？毕竟一表人才嘞。念出来吧。同居合同最新版一，今后避免和异性单独相处。包括不限于斗地主、去酒吧等。二，钱财全部上交给夜晚哥。三，无论发生什么都不能隐瞒夜晚哥。十一，有时间男方要给女方按摩，因为大家经常吵架都很辛苦，男方手艺不好的话可以跟盲人师傅学。严禁和发廊女学。签吧。面膜到时间了。作为补偿，也作为我对你的承诺，就让我们今晚一起打破键盘的魔咒，然后偷个塔，好不好？偷你个大头鬼你！不行。作战，哎，你看，肯定是明天婚纱展览的活动，陈烨要向陆婉晴求婚，看来我们到大结局的日子指日可待了。哎呀，既然都要结束了，不如明天咱们约个会吧，正好当做我对你的补偿。好啊。看来我必须要为作者先下手了。风哥哥也吃一点吗？啊。
你叫我什么？不然叫什么？疯老公吗？吃点米饭吧。哎呦，这儿的饭太难吃了，我们出去吃嘛。要不再等等，医生还没来呢，看看情况。不等了，我这不挺好的吗？你看，好着呢。那你把这身衣服换上。这是哪个大妈的衣服啊？聂远，我那些高低你都没给我带来吗？我。风哥哥，我们出去买嘛，我好久没逛街了。好，那我把包拿上，你去把衣服换了，然后看看去哪个商城。什么时候买的项链，丑死了，都给我弄出颈纹来了。项链不能乱丢，给。人家要哥哥买新的嘛，喜欢什么我都给你买。医生说没说你为什么晕倒？你脑袋是不是不好用了？你先是拒绝了这个风沐晨的求婚，然后又在这儿买买买。等一下，啊，我拒绝了风哥哥的求婚，没错啊，你忘了？怎么会呢？你让开，风哥哥，人家怎么会拒绝？还没睡啊？我做噩梦了，梦里所有人都不理我，你也不喜欢我。风沐晨，你可别上当，他不是我，我在这儿呢。怎么会不喜欢你呢？幸好是梦，现在没事了，你早点休息吧，我也回去睡了。哎，小哥，要不你今晚就睡我这儿，我担心你等会儿还会做噩梦。还是不了，风沐晨，你是不是想趁机占我便宜啊？我才不要。好好，我怎么会占你便宜呢？你呀，就陪我在这儿聊会儿天儿。嗯，等你困了的话，我再给你送回去，好不好？好呀。那就一会儿哦，不准越线。这样看来，他确实是我的小哥呀。好你个白莲花，你居然模仿我的表情，还有我的动作。好，风尘，你不越线。风尘，你是眼瞎。风哥哥，风哥哥，今天太阳好大，我好热热啊！救我，风哥哥，好冰冰啊！风哥哥是不是也热？我给你冰冰。不热，不热，不热。风哥哥力气好大呀！哦，风哥哥，我们去那边凉快一下。小哥，我在这儿呢，风不成。你在哪儿啊，小哥？小哥，你在哪儿？夜晚哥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夜晚哥，我不会被迷惑的，我知道现在的你不是你。我就知道你一定能认出来的，可现在怎么办？我好害怕。我不知道你是在意识空间里还是在什么地方，你还记得我常对你说的话吗？你在身边和在你身边才是最美好的日子。我也是为了找你才来这个世界的呀，快回来吧。
是你。你认识我？啊，不认识，我可能是记错人了。没关系，我刚好要看这本书。同学，抱歉。令我怦然心动的女生，今天就在咱们会场，但她现在还不知道。所以说这是暗恋。是的。啊，令我怦然心动的瞬间有很多很多。比如说他在投喂流浪猫时自言自语可爱的模样，还有认真工作的时候那种专注的样子，以及踩在梯子上小心翼翼整理书籍笨拙的样子。谢谢大家，这些就是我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同学，我要还书。现在是一转身就能看见你。上我的车吧，坐我身后的女孩。抱紧我。走了。你来了，可是我已经叫了拼车了。取消吧，我要接你回家，我爸妈想见你。现在吗？我还要上班呢。他们已经跟你的领导请完假了，主要他们中午就要坐飞机出国了，所以临走之前啊想看看你。跟领导请假很影响我工作，你以后还是不要再替我做决定了。我没有替你做决定啊，只是没有提前告诉你罢了。而且我是你男朋友啊。男朋友也不行，就算是老公也没有这个权利。我觉得你今天的妆容有些不太好看，我有点不喜欢，挑的化妆品吧。是吗？嗯。牵着我不太好挑吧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帮你？嗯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化妆品适合这位女士的，或者她喜欢的，可以跟您交流一下，我们都买。好的，稍等。风哥哥，你对人家真好。人家想让你给我画吗？我也想举案齐眉。听说最近流行丰唇，好了，效果真的还挺好。要不然我给你修个眉毛吧。我还听说最近好像流行断眉，要不要试一试？哎呦，我自己来吧，风哥哥。既然你不想试了，那我可就去结账了。哥哥，你对我最好了。可算消停了。让我紧陪我走下去的坚定，拥抱你不期而遇的注定，才发觉你守护的那些曾经，就是幸福好久不见不负的原因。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我的心跳被窃听，每天堆积的关系是平庸剧情里意外的伏笔，我奔赴的结局一定要有你，
你说的约定也要被铭刻在和我有关的故事里。你降临在我清晰的梦境，穿越时间的平行，也要我听陪我走下去的坚定。拥抱你不期而遇的注定，才发觉你守护的那些曾经，就是幸福不被辜负的原因。清晰的梦境，穿越时间的平小笨蛋。我还以为你会被那个夜晚割皮。怎么会？每一次遇见你都是怦然心动的瞬间。这里能感觉到，他不会骗你的。能跟你待在一起，真的好开心。我也很开心。相信我，我们一定会像美涵还有润泽一样，永远不会分离。我相信。